今天要教你们怎么打坏人哦。打坏人我有打过好几个人，没有像昨天上的哦。这个已经有，但是我还会上其他的。是不是？我超强的，这个枪我比较厉害，我其他的枪我都不会。然后你再这样子，终于 OK 了，我就拿这个枪。应该不行吧？为什么还要打人呢？这个坏人就是坏。去医生看一下，然后第二个我们先去三楼的学校。不行，需要用这个才可以。那我们把这个移动，那就可以进去。那我们等一下就可以打到坏人哦。拿这个枪，这个枪很厉害，一下就死掉。看看哦，哎，我知道了，先去你自己的家。然后呢，这你要知道要穿什么吗？跟你们说，可以穿大，可以穿大又可以变小的衣服，就这个。这个衣服好像爱丽丝超市一样的，然后呢，我们再按这个，是不是？然后再按这个 ，yes， 然后再这样子变大，那里就有。坏人，有红色表示他是坏人的。
去他上面，把他压扁。哦，不见了。去，我怎么跑那么远呢、啊？哎呀，救命啊！我怎么跑那么远呢、啊？那他也跑到哪去？我们去加本就好了。什么时候打完呢？啊，我都走到这里去了。算了，不管了，还是我们成功。这个难死，然后我们的村，传这个，这个快要好了喽，那我们再按这个，也不要弄声音好了，我不喜欢这个声音。那我们再拿这个枪，看他来了没？还是先去警察那里看看。他在那里，在游乐园，就在那里。咦，嘣嘣嘣嘣嘣！终于打到一个了。现在还有呢，那我们再去警察看一下。就在那，这样子，就是这样。就一直往前面，往前面，往前面。然后呢，再弯过来，哎，看到了，看到了。他跑到哪里去啊？
你死了吧？哦，凯又看到了。还有哪里？就在那，就在那。终于打死了，现在就在那。那我们现在去警察看看。在这吗？也不是，我还得往太前面。我看到了，看到了。打死哦！你是这样，哎，在这里。马路上。我终于打完了。六个人，他不是要打七个吗？怎么少一个？我们教你怎么打那个老板哦。你先拿这个枪，这个枪比较好用，打他一下就死喽。那我们抱他去，抱他去比较远的地方打死他。在哪里地方才好呢？这个，哎，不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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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这个好了，好，那我先停下来哟哈。哦，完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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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钱都被抢光光了。你快死了吧！哦，我终于可以打到这个老板。反正不用拿，我已经拿好了。他没有打而已，直接移过去就可以了。还有，那我们把这个一直按这个，一直按这个，然后呢再进去里面。你别管那个不利死吧，别管那个警察吧，先打他一次。哎，完了完了完了，要有人打我了！完了完了完了，还拿最大的枪！他拿什么枪？重新，然后再按一次，这样就可以咯。那我们再去那个，因为我是警察，当这个衣服应该比较好。还有哪一个人啊？谁呀？他就在那，你干嘛打我啦？死了没？还敢打我呢？哦，我终于赢了。然后再去医生看，还有的，在这个地方。哎，怎么好多人啊？今天怎么那么多人？平常我看好像没完全没人。第二天我记得第二天都完全没看到人呢，为什么有？我拿去卖也没有，比较快就会有。
好了。这是一个好玩的打架。我很想打这个人，但是要晚上他才有。我比较怕晚上。他好像不会动，那拜拜咯。